团结政府上台后，要求朝野选区公平拨款的呼声不绝于耳，但是2023年财案却对此只字未提，非政府组织也不苟同政府的态度。那今天首相呢，杜斯里安华正面回应自己遭受的骂名，朝野议员获得公平拨款仪式也见到了一丝曙光。更多详情，我们马上连线人在国会的记者洪美玲。美玲，请让我们了解议会厅讨论的热门议题。是的，丽婷，国盟亚楼国会议员南杜斯里刷西旦呢，今天在提问环节的部分，其实他本来要关注的是柔佛水灾的课题，可是呢，他一站起来劈头呢，就先讽刺首相安华没有公平发放拨款给在野党选区，然后他又在这个附加提问的时候呢，又一次讽刺安华说：“好，首相，我相信你会信守承诺发放拨款给在野党议员的。”终于，安华按捺不住了，即便课题是和柔佛水灾没有关系，他也决定正面回应，他说。其实呢，这沙西旦呢口口声声说团结政府对在野党不公，但实际上国盟主席也就是前首相丹斯里穆尤丁在执政的时候也没有发放拨款给在野党议员，包括安华他们等人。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安华强调团结政府是个文明政府，哈格拉扎安马达尼一定会公平办事的。那他从头到尾呢也没有说过不会发放拨款给这个在野党的议员，那他也不想针对这件事情呢去做任何的争吵。那问题只是在于说，这个朝野有没有像这个前首相纳杜斯里伊斯麦沙比里那样，透过朝野协商来完成这件事情呢？于是呢，他就透露了，他决定采取第一步，让这一个呢拨款的工作呢可以启动。我们来听听看，当时他在议会厅的完整说法。Yang yang maki hamun saya di parlimen dan di luar mengatakan saya batalkan, saya zalim, saya tak bagi. Ini tak ambil kira apa yang pernah berlaku. Saya cadangkan ada proses rundingan dan kita cari kaedah pada prinsipnya yang ma'arau yang betul. Saya tidak menolak prinsip memberi peruntukan yang kepada pembangkang seperti mana yang diberikan kepada ahli parlimen kerajaan. Dan itu pendirian saya daripada dulu. Tetapi proses rundingan belum berlaku. Yang ada proses permusuhan. Jadi saya usulkan mula proses rundingan dan saya akan tugaskan Ketua WIP dan Menteri Berkenaan berunding dan kita putuskan. Kalau cepat selesai, cepat lulus. Kalau selesai esok, lusa kita boleh lulus.是的，那另一方面，安华呢也针对另外一道课题做出了回应。那众所周知哈，就是近来有两大科技巨擘都宣布进军我国，其中包括特斯拉获准进口纯电动汽车到我国市场。那二来呢，有这个亚马逊云计算服务，打算在未来的15年投资200多亿令吉，在我国打造数据中心。那安华在回应的时候，他有提到，其实这个特斯拉的这个投资项目呢，在2019年就已经开始这个协商谈判的。那特别值得一提的是，亚马逊云计算服务呢，其实他们的最终决定呢是等到团结政府上台了之后才拍板定案的。因为这个亚马逊公司呢，他们注重的呢就是这个政治稳定，还有就是有没有这个清晰的政策让他们经商。于是呢，他们等到团结政府上台了之后，主动联系政府说他们想要投资我国。那安华他有提到说，目前我国提供的这个奖业呢是已经充分足够的，只是在于说这些外资哈，他们注重的是这个任何的程序啊、申请啊、批准能不能快速的完成。那因此呢，这个团结政府呢会设立一个独立的单位来去监督这些所有的流程啊、程序等等方面的细节，确保呢不会重演像以前的情况，就是拖慢所有的进度。那这对团结政府来说也是一次的测试，就是测试政府呢能不能够快速的行动。那完整报道呢，记得留守今晚8点的巴特空间华语新闻。那以上就是我在国会呢为你捎来的第一手消息。我们把时间交还给棚内的丽婷。是的，非常感谢美玲啊，从国会发回来的消息，谢谢你。